前在恒春半岛最新状况，入夜之后在恒春半岛这里所感受到的风势，的确是比白天还要来得大。不过雨势是一阵一阵的，是间歇性的下雨。那么此刻我们所在这个地方是在恒春镇上的中正路。那么平常这里会有很多人到这个地方来吃宵夜或者是用餐，不过很明显的感受到，那么在台风夜的这个晚上。虽然有零星的店家也有开店做生意来营业，不过呢，确实来到这个地方来，这买东西的人少了很多。那么尤其呢是在今天的这个白天呢，在恒春这里所测到的最大阵风是来到11级。那么恒春气象站有表示说，今天晚上入夜之后，可能最大阵风会来到14级，因此呢，民众减少外出的这个几率的确是增加了，而且在整个恒春半岛此刻是笼罩在暴风圈当中的，也因此大家对于这个防台的意识提高。那么可以看到，我们入夜呢站在这个街头这里，风势雨势是逐渐的增强。那么整个恒春半岛受到了强台的影响呢，预计会在入夜之后，那么一直到明天的清晨，也要提醒民众。那么虽然现在整个恒春看起来的这个雨势呢没有那么大，但是风势是很可能会来到14级的，而且入夜之后，随着时间越来越晚，可能影响的层面会越大，也要提醒大家要注意防台。这是目前我们所掌握到的最新情况。主播。